家里洗衣机的进水管要每隔5年就更换一次，以防止水管老化造成水漫金山。今天以 Whirlpool 洗衣机为例，说明如何更换进水管，用到的工具和用品带按压锁可调管钳，英文名是 Dual Push Lock Pliers， 是从 Home Depot 买的，一个包装含一大一小2个管钳，按住旋钮可以调节钳口的大小，带丝口的扳手也可以，但不如管钳方便。照明灯亮度可调，用于照明。垫子方便跪着操作。新的进水管是从 Home Depot 买的，有60寸和72寸长度2个规格。由于不知道旧管子的长度，2种就都买了。安装完后将剩下的退回。洗衣机是堆叠式的，在干衣机的下方。洗衣机进水管有2条，分别负责热水和冷水的进水。1. 确认手能摸到进水管，否则需要将干衣机搬下来。2. 到地下室断掉洗衣机和干衣机电源。3. 将洗衣机和干衣机的电源线从插座拔下来，然后搭放到干衣机上方，以避免换管过程中泄漏的水淋湿电源线。本干衣机采用了一个转接插座，其厚度很大，拖出来放在远离洗衣机的地方就行。4. 关闭洗手盆下方控制洗衣机进水管的2个阀门。5. 用管钳拆下洗衣机端的2根进水管，在地面放个小塑料盒，将管中的存水排入塑料盒。6. 用管钳拆下阀门端的进水管，此时一定要确认旧配水管的零件没有缺失，以及阀门是否有异物。检查发现一个阀门下方粘附有一个黑色密封圈，再检查旧进水管，发现有一根少了一个密封圈，而这正是粘附在阀门上的那个。这就如同动手术，在缝合前一定要检查是否有任何医疗器械和用品遗漏。7. 连接管道时，带蓝条纹的是冷水管，2头要连接冷水接口；带红条纹的是热水管，2头要连接热水接口。阀门端的冷热水可以从洗手盆上方的水龙头标识来确定， H 代表热水， C 代表冷水。如果没有标识，可以用放水来确定。最终确定里面的是热水接口，外面的是冷水接口。洗衣机端冷热水接口的确定可以看说明书，如果说明书找不到了，可以将手机到洗衣机后面拍段视频。这2种方法都确定靠外面的是热水接口，靠里面的是冷水接口。8. 接好阀门端的热水管，先用手拧紧水管，拧不动时再用管钳拧1/4圈。由于空间和角度的限制，使用管钳要非常小心和耐心。然后依次接好阀门端冷水管以及洗衣机端冷水和热水管，不要使用密封胶带或密封剂来密封螺纹，因为这种管道是靠接头处的橡胶密封圈来密封的。使用密封胶带或密封剂会损坏螺纹或密封圈，造成漏水。9. 将热水阀门打开一点，检查是否漏水。如果漏水，用管钳在漏水端稍微拧紧一点，不要拧得过度。重复此过程，直到不漏水为止，然后再检查冷水管，直至没有漏水。